每逢新岁来临，家家户户的厨房都被蒸发膏吃吃作响的蒸汽水雾氤氲着，浓浓的年味儿就这样在发膏香甜的气息中陪着一代代龙游人辞旧迎新。发膏谐音福膏，这是一道属于龙游的美食。金渠盆地湖泽广布，农人们勤于耕作，自古盛产大米。柔软粘稠的江南大米激发了龙游人对美食的想象力。上好的白糯米搭配精米和鲜米，经水浸、淋洗、磨粉、灌笼和修剪箬叶等十余道工序，一屉发糕才能端上桌。黄雪梅是一个地道的龙游人，小时候厨房蒸汽中大人忙碌的身影是她对过年的难忘记忆。大人们脸上洋溢着甜甜的笑容，仿佛要把丰收的喜悦和对未来美好的祝愿也一起融进发糕。我们龙游的媳妇呢，其实基本上都是会做发糕的，但是我们家呢，又是祖上呢，就是做发糕生意的，在街上呢开了这个象征坊的发糕坊，所以我呢就成了我们龙游发糕的这个传承人。从上个世纪80年代起，龙游发糕开始进入市场化时代，品种类别和销售方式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但是黄雪梅坚信，古法守制的精神不能变，因为那里有一代代手作匠人对食物倾注的心血。发糕要让它发起来，就必须对一个温度的掌控呢，有着非常重要。现代化的厂房里面生产出来的发糕呢，它的口感呢更加能够得到保证。蒸，中国膳食传统手艺已经绵延千百年，是发糕制作的根。龙游人一代代传下来的经验，让黄雪梅蒸出来的发糕洁白如玉，孔隙似针，鲜香扑鼻，糯而不粘。拌和粉浆时水分高低的掌握，保温发酵时温度的衡量，和蒸制时火功的掌握，都化作甜甜的滋味，在舌尖慢慢化开。2016年，这个农家女把龙游发糕端上了杭州 G20 峰会的国际餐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江南的稻米养育了龙游人，龙游人也把稻米变身的杰作奉献给了全世界。花飘飘啊，步最高，大吉大利个龙游高。雪花飘飘，外婆吹高，大吉大利龙游发糕。又一个农历新年，刚出锅的发糕散发着江南稻米香甜的味道，也传递着绵延百年的美好祈愿。